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老师，我家女儿咳嗽，哦，我看到一个黑影呢、直接往下掉啊，应该那个应该是那个原来的原子弹的从空中丢下来的那个影像，从前两天我看到的下来的样子一模一样的啊，就上次我看到的就是从长崎掉下来的那个，掉下来的呼啸直下啊、风力很大，呼啸直下，呼啸直下，这个信息是，它是不断出现的，这问题没解决就嘣掉下来一下子，然后嘣又掉下来一下子，嘣又掉下来一次，那个因为那个嘣掉下来一次会产生压力，腹腔内产生压力啊，腹腔内产生压力，腹腔产生压力，你那个女儿的那个这个地方就压的有点偏大了啊，有点这个地方有点偏大了，这一块。然后你那个偏大是在下一块偏大了，那个你说什么胖了什么裤子穿不下之类的，不是胖了，是那个气流啊冲下来了啊，冲下来了，那个就相当于一个零件，有一个前两天我讲过的是很多去世的人聚集成块，然后就是时间长了以后就太执着了成膜了，成膜了这个东西。刚掉下来的形状呢，不太像那个核弹，有点变形了。所以说，如果说不是临牌的话，你永远猜不到这是什么东西啊。嘣，往下压，就气流啊下来的根，就有股气流呛到鼻子里的感觉啊。你女儿啊，呛到鼻子里的，然后这边有一个身体有点变形了啊。这个位置，你女儿在这个位置，你是在这个位置啊，一圈呢。你那个。你不用没有必要去专门去看那个什么变形不变形，这是临牌的才看得见啊，就是你自己眼睛是很难判断的啊。当然这个信息让他早点离开就没事了啊。你那个肚子那边就肚脐上2厘米开始再往下那一圈呢，那一圈就是比正常的鼓了粗了一点，粗了一点，那个是这样冲击出来的啊，冲击出来的啊！你说我现在知道了啊，我现在知道了。你们迫切要解决这个问题。迫切要解决这个问题。迫切要解决1945年8月份放射性物质飘到中国的事情。目前要解决1945年8月份，放射性污染物飘到中国的事情。我们已经忙活了很长时间了，终于快要接近要解决了啊。我们已经忙活了很长时间了，我们终于快要接近解决这个事情。说到这句话的时候，我看到那个就像那个空中有时候人家呢玩那个一种游乐活动啊，奔往下冲的。现在就慢慢往下了啊，因为已经出发了嘛，已经在路上了嘛。刚才最后一下，然后明显速度慢下来，后面就像有个气体顶着的，就像打气筒下面有顶着气体似的。不然的话，它慢慢往下了，打气筒啊，不是啪一下子往下掉的，慢慢往下了，慢慢就慢得很了啊，速度比原来慢了很多很多。那个黑乎乎的东西啊，黑乎乎的，基本上成了锥体型的。是上面尖，下面大一个圆锥形的啊，不是核弹的形状啊。但是他就是前2天就看到了啊，说到快要帮他解决了以后，他知道有解决，他就不着急了啊，已经相当这个信息传到人间了。要解决问题的信息传到人间以后，慢慢往下，慢慢往下的时候再缩小了啊，这个东西啊，在最后一节。往下的时候就缩小了啊，缩小了几乎就没了啊。到这个一节的时候变成了一个，慢慢变成水滴样。水滴样的是最后一节是看到一个尖的下面啊，尖的，原来是没有尖的啊，形状，后来变成这个有点像水滴样了。水滴样是有个尖的，哇。
然后就变成小小的像一个水珠、水滴一样的，就钻到泥里就不见了啊，走掉了这个。刚才原来是一直黑色的，刚才一沟通以后，就我再描述一下，这个我看到的，原来是根往下冲啊，根往下冲啊，根往下冲啊，根往下冲了，就像打仗一样的，就像打仗一样的。刚才我发现了这个有个高潮快要解决的时候，它就，速度不是打仗了，慢慢越来，速度越来越慢，越来越慢。后来快要接近地面的时候，当然这个时候快接近地面还是有点高度的，就慢慢看到那个速度越来越慢，然后变小了，小了以后成了水滴状了，成了水滴状以后，我就发现下方有个尖尖的这个东西的最下方，然后就哇进到泥里边，就像一个普通的蚁地一样就走掉了。走掉了。好的，怪不得我最近那个形状，我的身材的形状就像水滴状的那种啊，腿不算，就像水滴一样的形状。难怪我今天应该来是几个小时之前，就在自然情况下就看到这个了，应该看到了，所以我就前面说的一个可能是这个是用这个主题然后你回家你说你儿子在咳嗽嘛。一看原来同样，邻居也知道了，知道我们，快要解决到这个程度了，说赶紧就我们要抓紧时间，要把这个了结掉，趁热打铁啊，另外一个对，另外一个告诉你一个事情呢，就是就是我排这个的之前，最后我排了一例啊，我那个右脚后跟那边。好像有一点痛的感觉，右脚的脚后跟那边有点痛的感觉，也是受到螺丝。前两天我们不是排你那个排到脚上受螺丝，脚尖、大脚趾那边。后来昨天我排我自己的是个右脚，你是在左脚上，我临排出来右脚，这个感觉好像那个螺丝收在那边临死的，不太结实啊。后来给他到一个信息啊，纽约那个拿走的自由女神像拿到那个还人去了，只要这个事情了结以后。然后那个外星人就会把它还回去啊，把自由女神像还回去，完成使命以后就把它还回去了啊。但呢，其中那个大雕像是永久的，最后之前排的一个是这个信息啊。太好。难怪我说那个你说那个脚的时候有螺丝收在上面，这个好像不结实啊，而且有螺丝不是可以松开的嘛，不是说固定式的，是螺丝旋上去。搞完了以后再把它给解开纽约那个不对，纽约那个放在凳子上的大雕像，这个是再还到那个新泽西这边的岸上面，岸上那边有个公园嘛，会把它按上去，然后这个凳子腾出来以后呢，你还到那边那个就还回来了会到结束以后，这个事情了了以后就还回来这就合情合理了。自由女神像现在的那个大雕像会放在。New Jersey 的那个 Free Park，就是那个自由公园这里是吧？对，不是大雕像，到最后全部结束以后，大雕像移到那个自由公园，然后那个自由女神像呢，从华人那边又还回到原来的凳子上面。归位。归位，这个是今天得到的信息啊。那就合情合理了，因为当时我说用螺丝收在那个脚尖上和第一脚趾和第二脚趾之间，我觉得这个太小了螺丝啊，当然是个大螺丝，对整个一个大雕像来说的话，这个螺丝太小了，这个不匹配啊。后来排我的那个昨天排我那个脚尖的时候，也不匹配啊。刚才又是那脚后跟那边又算了一个螺丝，也不匹配，我觉得螺丝怎么这么小呢？后来才告诉我，这是因为要办这件事过程当中要引起人的重视的才把自由女神像搬走，然后那个一旦任务完成了以后，外星又把它搬回去了，然后那边凳子上的大雕像放到自由公园里边，自由公园是几年前就规划了要放那大雕像，很多年前。对。对，这个很合理，因为它那个相当于那个大雕像的那个墩子，现在的这个自由女神像的墩子是人类造的那就可能是符合人类的这个承重然后那个放那个
放那个自由公园，新泽西的自由公园，那可能就是符合外星人放这个大雕像的那个沉重，我感觉。对啊，有一次外星人专门叫我过去看嘛，是叫我过去的时候，我去了，他约定的时间，但我就没看到，应该是从下面，现在后来搞明白了，你放在那边，人家也不会往外星人上去想，然后就停掉了。那这一次就正好一个5月8号，川普总统还来个解密嘛，一解密以后，大家都往外星人上想了，搞得人家很多人，走夜路的话，就想到被外星人劫持了，就时时刻刻想着，那就是目的就是，要想往外星人上去想，本来也是有好多的飞行器啊、低空飞行什么之类的，目的也是为了让向外星人去想嘛。那个一解密这个事情，往外星人想的，那外星人那你用温和的方法解的话，而且人家都信，也相信有这么一个事情的话，也达到效果了，所以飞行器就不飞了，低空飞行那个目的一致的呢，好的，谢谢老师。不用谢，好，好。